何莉亚，恭喜你。谢谢。寻梦者，克拉丽去哪儿了？他说要一个人做战前准备，让我们别管他。他越是这样说，反倒让人越想管他了。是啊，这种时候你应该比我更适合确认他的情况。我很快就回来。好。抓到你了。克拉丽，你果然来了，这就是圣者特有的余裕吗？别上来就曲解别人的关心。先说说你的对手吧，看你出来的这么快，他莫非真是菜鸟？我能感觉到那位先生对这次比赛的重视，他在场地中的站位颇有考量，也许打算利用光照和沙尘之类的因素干扰我的视线。他骑手的驾驶也……停停停，你不用在评价别人之前铺垫太多，强就是强，弱就是弱，不管你铺垫多少都不会改变这个事实。好吧，他确实很弱。赫利亚，你还记得系统记录下的预知梦吗？特别是我们和沙弗莱战斗的部分。当然。那你再跟我讲一讲你觉得比较重要的细节吧，我有些地方记不清了。这样就没问题了，谢谢。经历了这么多次预演，我现在闭着眼睛都能还原出他每一帧出招的角度。克拉丽，你似乎不像是记不清细节，而是只看了一遍系统录像吧？没错。为什么？因为那场预知梦里死了很多人，就像有人晕血，有人恐高，有人害怕社交场合一样，我受不了那种场面，仅此而已。我猜你一定想说，和沙弗莱的战斗发生在那些事情之前，我完全可以在看完那段战斗之后关掉录像，对吧？你猜错了，我可没这么想。道理虽然很简单，但人真能这么轻易地克服自己的恐惧吗？如果人人都可以，树恐怕也就不会只有七位了。我反而觉得你不看是对的。不管怎么说，你现在已经知道了获胜的秘诀，又在沙弗莱还没有成长为强敌的时候出手，从通俗意义上来看，我们已经作弊成功了。才不是作弊，是合理利用场外资源。说的也是。赫利亚，我还有最后一个问题，那个预知梦你究竟看了几遍？16遍。真努力啊。我唯一看过的那遍刚好断在松雀换完衣服的部分。我看的那16遍也断在了这里，在之后的内容没有任何意义。赫利亚，如果最差的谎言是保持沉默，第二差的谎言就一定是反复强调自己已经说过的东西。我懂了，你其实是狂热的惊悚片爱好者。才不是。和你一样，我也受不了那些场面，但我需要一个答案，所以我只能强压着内心的厌恶与恐惧，一遍又一遍地看录像。我想知道，如果预知梦里发生的一切都是真的，在绝对的力量与无法抗拒的死亡到来之前，赫利亚他究竟能做到什么？你果然是被沙弗莱感染了。是啊，不过我不仅是想找到自己能做的事，我还想推演出一个在赫利亚的努力下大家得到了拯救的结局。虽然那样的结局是现在的我对着录像推演10万次都没办法达成的吧。如果是明年的你，推演6万次就能达成了。说不定是5万次呢。我现在越来越觉得我们应该交换彼此的对手，反正你的目的也是在这次比赛中磨练自己的能力。那你的目的呢？你猜。好了，闲话就聊到这里，你差不多也可以把手放下来了吧，我的脑袋已经开始发热了。抱歉，我也没有很在意。那就好，走吧赫利亚，别让寻梦者等太久。嗯。
刚刚都做了什么？不过克拉丽的耳朵手感真好啊。克拉丽，你准备好了吗？前面又不是什么地狱，我当然准备好了。加油。嗯，我会赢的。我看了刚才的比赛，你的同伴很厉害。谢谢，不过你这话不该对我说，该对他说。如果你羞于表达，我可以帮你们牵线。不必了，我不是来这里交朋友的。我还想和你交个朋友呢，莎弗莱小姐。赛场上只有对手，没有朋友。话别说得这么死嘛。只是拖延时间可没用。你到底在说些什么？我不会为了这种理由退让。就算你真的想和我成为朋友，那也是比赛结束之后的事了。现在还是认真起来吧，克拉丽。托某人的福，我这边已经做了充足的准备。既然你让我认真起来，那我就在战前简单的预演最后一次吧。哼，你可别后悔哦，莎弗莱。预演就不差分难度了，还是选手背景音乐让自己嗨起来更有意义。被贯穿吗？想不到吧，我有独特的闪避秘技，你的攻击都在我的计算之中。就算是预演，我也不想被他打到产生心理阴影。这次机会难得，不如试试无伤通关。虽然他在复读《预知梦》里的台词，但至少炒热了气氛。不过被贯穿，我还是觉得破心弃命更帅。与我一同破心弃命，就是这句。哇，等一下，他现在有这么强吗？我是不是嗨过头了？嗯哼，还是回归实际吧。登组织的新人，这才是你现在的设定。准备好烧了，锁定无误。安静下来吧。似乎已经把莎弗莱会用的道具都预演了一遍，接下来就是他最擅长的近身作战了。刚好我也喜欢垂垂到肉的感觉，就像这样。小莎弗莱，让大魔王克拉丽女士更尽兴一点吧。克拉丽女士，您实在是太强大了，我一辈子也不会忘记这场战斗。很优美的语言，听得我都冒冷汗了。
在我对你感到愧疚前，就预演到这吧。啊，结束了。好吧。现在该动真格了。我没有以命相搏的必要，你也不是为了与谁以命相搏才站在了这里。你说的对，好吧，是我输了。聪明的选择。今天的失利一定会让你难受一段时间，你会捶胸顿足，寝食难安，待在被窝里好几天不出门，睁眼闭眼都是我那可恨的笑容。但请相信，这段经历必将成为你最宝贵的财富，它会激励你，指引你，最终使你在未来投身一项伟大的事业。我并不是为了什么伟大的事业努力至今，我只是……你只是想做点什么，对吧？你果然很厉害，你能精准预判我的每一步攻击，甚至看穿了我所有的小动作，防御和反击的时间都恰到好处，即使是对手也让人忍不住敬佩。那当然，我可是在无数次的预演里被你打得满地乱爬，要是这都背不下来攻击节奏，回去就要被 Bronia 前辈打得满地乱爬了。对于你这样直觉准确到仿佛拥有未来式的对手，恐怕灯组织的传统打法就更派不上用场，我想也就没必要自取其辱了。这幸亏他没用啊，我都没听说过这招，要是真让他用了不行，越是这种时候越要装得游刃有余。哼，明智的选择，你这样谦虚好学的人一定会在不久的将来成长为优秀的战士。你究竟是什么人？我只是一个兴趣使然的参赛者。裁判，我认输。